促成了有一个这个很有诚意的，所以前面我也讲，就是说如果我们要改版，所以我们就希望可以改一个给大家有多一点收藏价值的改版。嗯，所以这个改版，这个璀璨耀金真的是献给大家。那今天是这张专辑的最后一次近距离的碰面的机会，很开心大家还是上来，然后我们还是对不对，我们还是聊到天，然后有一些也有从海外来的，有内地的朋友，有日本的朋友特地也过来，然后也有很多中南部的朋友，就是也是特别就是上来。我知道还有弟弟从台南来，然后不知道昨天不知道要住哪里，所以我在这里要跟大家说，大家千万一定要小心安全，安全最重要。还好我的领宝们，他们很棒，都有接收到，就是我很开心，他们都有接收到我的怎么样。我常常希望他们可以彼此帮忙照顾这个事情，所以他们有帮忙那个小弟弟，所以我觉得你们真的很棒，我真的很爱你们。然后，OK， 下次见喽。下次见，很快，10月25号，时尚总监，对，你的成绩单要交出来了，小巨蛋的时尚秀哦。啊，好，那关于那个部分，我会努力的，我只是说。Okay.就是近距离碰面的这个，真的要跟大家说下次见了，好不好？今天谢谢大家，再一次给王心凌最大的鼓励，也给自己最大的欢呼，耶！开始上课的、上班的 ，OK， 加油努力，让我们一起努力工作，又懂得享受生活，好不好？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拜拜，下次见喽！第10个王心凌签名会顺利成功，谢谢大家。再一次谢谢所有领宝们的支持和鼓励，谢谢大家，也不要忘记了随时关注属于心灵的官方的粉丝页面，还有属于他官方的微博，更多的讯息呢都会带给大家的。谢谢心灵，谢谢所有领宝们，我们真的下次见咯，拜拜。